欢迎观看老爸的时光。今天做一款法式的甜品车轮泡芙。泡芙也是很多朋友特别喜欢的一种美食啊。今天做的这个就像汉堡一样大，外皮特别的蓬松，里面的夹心也是用牛奶、鸡蛋、奶油自己调出来的，非常的浓香。虽然法式的甜品都比较甜，但搭配上一杯咖啡会甜而不腻，这种搭配会让一个人的心情都变得特别的美好。首先在一个小的平底锅里加入240克的水，接着加入100克的黄油，再加入2克的盐，然后开中火把材料煮开。如果是用的含盐的黄油就不用再放盐了。材料煮开之后简单的搅拌一下，待黄油全部融化了就加入100克的高筋面粉。加入面粉之后要快速的搅拌均匀，但是要注意材料比较热，不要烫着。快速搅拌均匀之后就关掉火。现在的材料余温还是很高的，需要再搅拌一会儿，给材料降温，方便下一步的操作。材料的温度大概降到50-60度吧，就可以来操作下一步了。准备一个比较大的杯子，把材料倒进去，接着用打蛋器开中速，简单的搅拌1分钟左右。如果没有这样的杯子，可以用一个碗，但是搅拌的时候要注意控制速度后面还要持续搅拌好几分钟，材料很容易飞溅出来。简单的搅拌一下之后，就打入1个鸡蛋，还是用中速吧，把材料搅拌均匀。一共需要加入3个鸡蛋，也就是每加入1个鸡蛋，就需要把材料搅拌均匀1次。这里有2个需要注意的地方，首先是材料不能太热，不然加进去的鸡蛋直接就烫熟了。其次是材料的粘稠度很重要，前面的材料都是固定的，但是鸡蛋有大有小，所以在做的时候特意称了一下。视频里用到的3个鸡蛋一共是175克，3个鸡蛋皮重10克，也就是一共加进去了165克。大家在做的时候可以在一个碗里打3个鸡蛋，称出165克的蛋液，分3次往里加就行了。一共是用了3分多钟，加入了3个鸡蛋，把材料搅拌均匀。飞溅到边上的最好刮下来混进去再搅拌一下，防止有个别的混合不均匀，烤的时候膨胀不起来。实际操作当中可以稍微慢一点，保证材料搅拌均匀就行了。接下来把准备好的材料倒在裱花袋里，接着取过来烤盘挤在上面，用到的是大号8尺的裱花嘴，在烤盘上挤一个直径8公分左右的圆圈就行。准备的这些材料适合45升以上的烤箱，较小的烤箱可以按比例减少材料，或者是分2次烤完。做的时候记着把烤箱的温度提前预热好，做完之后就可以直接来烤了。那烤箱的温度设定是把烤箱预热到上下都是200度，放在烤箱的中层先烤15分钟左右，15分钟以后上下统一降到160度，再烤17分钟，总共用时32分钟左右就烤好了。像这一类的甜品烤的时候都会膨胀，所以用高温先让其膨胀起来定型，然后再调低温度把里面烤熟。烤的时候尽量不要打开烤箱，不然会回缩。做的时候尽量做的大小也都差不多，有大有小，还没办法打开烤箱调整位置的话，就很容易把大的烤糊。像30升左右的这种比较小的烤箱，一膨胀离着加热管就比较近，受热就会比较高，所以整体可以调低20到30度来烤。那接下来制作一款里面好吃的夹心首先是在250克的牛奶中加入2个蛋黄，先搅散。搅散之后加入80克的白砂糖，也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调整。再加入50克的玉米淀粉，搅拌均匀。淀粉什么的都可以只是让材料变得更粘稠。最后加入少许的香草精，约2克，没有的话可以不加，或者是加入少许的柠檬汁。接下来就开始加热材料，加热的时候要不断的搅拌，不要停，直至加热搅拌成粘稠的糊状。差
差不多就是加热搅拌成这种状态就行了。然后取过来一个杯子，倒在里面放凉。放凉的时候盖上一层保鲜膜，贴着材料盖，可以防止出气水。材料放凉之后，用打蛋器先简单的搅拌一下。接下来再加入150克的淡奶油，再搅拌3-4分钟吧，让材料轻微的发起来，夹心就做好了。这种夹心就比较浓香丝滑，有一点类似于老奶油的味道。夹心准备好之后，就把放凉的大泡芙在中间切开，里面都是空心的，把准备好的夹心挤进去就行了。如果像视频里这样每个挤这么多的话，估计也就只能做5到6个，主要也是为了拍摄出来的视觉更好。实际操作当中挤不了这么多，这些完全够所有的来用了。那到这里，一款和汉堡一样大的车轮泡芙就做好了。为了方便大家去记视频中所需要的材料，视频下方的备注栏或留言区有文字版的配料，有问题可以在留言区留言。大家如果喜欢老爸做的美食，可以帮忙关注点个赞，谢谢大家。那今天的这期美食到这里也就结束了，也祝大家生活愉快。